百货周年庆，旅展常出现百万刷手，不仅可以抢折扣，还能再有刷卡优惠。但要注意，2024年新年度各大发卡银行的优惠缩水了。 兆丰银行是去停车点数折抵，点数要求将会提高幅度约10%左右。另外，像是大众的现金回馈，包括中信、玉山、台新、永丰新展等前十大发卡银行，几乎都会取消。分期利率部分，像是永丰银行原本3%到24%，利率6%到14.5%，现在起跳利率拉高到8%。另外，还有红利点数累积，银行也会设立门槛，当月消费要满一定的金额才能 累积红利点数，还有到欧洲旅游的刷卡优惠也会缩水，像是中信、国泰、永丰、玉山和新展，会比较降低意愿啊。有的时候我们也是看很多停车优惠啊，或者是一些像是回馈的点数方面的，对啊，是一定会影响来。 银行业者表示，因为央行一年多来5度升息，让信用卡带电成本增加。像是中信银行年增3500万元，大型银行年增超过5000万元，甚至有破亿元的成本。而多家银行现在也展开清呆卡作业，用不到就直接剪掉，因为很麻烦啊。有时候我们要去解约，很麻烦，还不如就这样清掉就好了。 包括第一银行、永丰、凯基、中信等7家银行都发布公告，核卡后连续1年以上未刷卡或未开卡，将会采取调降信用额度或是停卡等相关措施。银行主管就分析，主要目的是防诈，并降低银行成本以及降低卡友被盗刷风险。三立新闻刘胜群报道。